为什么突然大家都沉默了？都在认真听歌吗？好高啊，这个版本。歌词挺可爱的，太晚了，确实。这一般流行吗？这个爵士吗？好听的，但这歌好好高啊，肯定学不了。再见，拜拜。啊啊啊！点错了，点错了，点错了，点错了。卡了，卡了，我怎么电脑老是卡？我电脑老是卡是什么原因呢？内存吗？在我心上用力的开一枪，好久没有唱这个。这现在唱这个会不会轻松？为什么出个 cos 最后还会唱歌？太无聊了，实在是。出 cos 大家都没有什么可聊的。这什么？这什么？是谁？我没有看清，我被歌词挡到。如果说你是海上的烟火，我是浪花的泡沫。不行不行，重来。位置不对。对啊，是个胡桃，位置太低。对，我觉得我这样胡桃。如果说你是海上的烟火，我是浪花的泡沫。某一刻，你的光照亮了我。如果说你是遥远的星河，耀眼的让人想哭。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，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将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我为你抬起头，连眼泪都觉得自由。有的爱像阳光晴朗，边拥有边失去着。没有，下面还是嗨丝呢。这个羚羊好像是个那个坐骑，还挺好看的。
如果说你是夏夜的萤火。